顺杰医师，你就会当看到今日这张诶，对6:50到8:50诶完整诶即个演讲。那么今日诶即个题目，其实足侪人知影，拢袂记咱今日主讲者伊本业是医师啦吼，拢当做是咧拈花惹草吼，啊无得底下到处吃吃，甚至啊去食着咱诶迄个啊，咱诶。去吃碰壁，吃足侪物件吼。啊，今日请大家双手叫者，伊在你个掌声，欢迎咱今日的主讲者，啊，就是咱的大冠军，咱的许医师，我来吹落去。那谢谢大家哈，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来这边跟大家分享，就是我大概最近这十年的一些观察。那我本身是肾脏科医师、毒物科医师、急诊科医师。啊，当时候其实我不会很喜欢吃哎。啊，当时候是大概10年前，就是台南的那个糖尿病的患者，还有洗肾的患者，其实相对北的城市比例算是比较高。那当然知道，但这几种病其实跟饮食是很有密切的关系，所以我大家对于讲当心哦，都开始讲。啊，我吃啊，台南版吃啊无共。我大概是把全台南市买得到的书，它的每一个小吃，我一定都去看一次，啊，都去吃一次，然后都会去尽量看他们的厨房。那后来大概看了3年，后来发现其实跟这些东西并没有，就跟糖尿病、洗肾并没有很大的瓜葛啊。不过就是安尼，走走拍拍，而且我只要吃什么我都拍呢，不管好吃不好吃我都拍。所以我那个照片实在是吼惊死人，我大概有时候2个月就要换一个硬碟。啊，不过后来就是因为台南其实人情味很浓厚啊，这样走走吃吃其实就认识蛮多人。那有时候东问西问，哎，就观察到一些蛮特别的现象。那今天分享给大家，不一定丢哦，因为我的看法跟一般文史学者是截然不一样的。这你应该都捌吃过啦，哦，啊，这历史，我知道，大米，这个大概人家讲说一个人哦，改变一个台湾的饮食文化，大概就是这样。那他们现在是传到第5代啊，所以每一代他们其实都有文史的记录了。所以你若要看小吃的历史哦，其实因家族哦是想出名。啊，第一代叫洪玉头嘛，大家知影吼，伊是掠鱼的。啊，冬天海硬大，没办法抓鱼啊，当然就要想办法过生活嘛。啊，后来他想到说，欸，他好像有跟人家看过人家卖面，啊，那时候也没什么工具嘛，他就担一个扁担，啊，扁担可能一个放食材，一个放火炉，啊，就担嘛，担起呗，啊，所以叫担米，担仔面，吼，啊，要度过那个难过的季节，所以叫杜小月担仔面。所以杜小月担仔面其实是1895年的出现哦，这是120年的历史。啊，来生意做好，因为可能好食，小可好食，啊，佫现煮。啊，伊就伫遐，你搞伊咋煮嘛？啊，所以到尾啊生意做好，啊，所以听讲无几冬，伊就有店面啦。啊，有店面就变做拍拍照嘛。啊，中文就毋是叫担仔面，叫啥物仔面，敢知？就用一个竹篓，那把那边弄就切大米，所以我们现在听到的切仔面，其实也是对大米的进化版。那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就是，除了这个故事之外，其实大家看那个面，大家都吃过嘛。当我们台南小吃的面哦，有一种叫黄米黄油面，啊，其实伫外省人还袂来，这种无人敢命名，就叫油米。啊，外省啊来，因为外省啊，伊有食一种较白的面，叫外省啊面。啊，所以这种黄面叫本省面。你有外省啊面，就本省面啊。啊，本省面其实是做法超乎你们的想象，它是有加碱水，大家知道吼。然后要先把它煮熟，那煮熟之后要泡沙拉油，所以它可以放很久。所以你切啊面，其实是几秒钟而已，因为它本来就熟的。啊，所以蛮适合那个农业社会，大家拢做忙碌，我来吃一个面，我就走。嘿，啊，外省啊面，你看人咧煮，你就知影，其实拢
有些人过来分心，伊本来就是青嘛，分心啊咪。啊，其实我觉得我看到的重点不是在为什么杜小月这么好，这么有名，为什么分店一堆？它好吃吗？见仁见智。刚起来办，对，绝对吃袂饱。可是有一种文化叫板前文化。咱去日本，敢是食寿司、食握寿司，伊拢叫板前。哦，都你坐在遐看头客做物件，还是讲伊目眼就做大去啉酒叫居酒屋。还有一个现在50年前流行的叫铁板烧，敢是料理亭，就是摆在你的面前。啊，你要吃啥，你就看。像这个阿嬷，现在如果在可能九十岁了，啊，我常去就跟她很熟，啊，我先跟公。你就可以给个点啊，比如说我讲我假一个假虾子过敏，我敢我不爱黑啊 ，OK， 绝对可以有客制化的作品。啊你如果你回头来看我们整个台湾的台南的小吃，其实你也看哦，做者台北，我嫌讲诶，台南有够惊人，啊无冷气，哦啊无装潢，哦啊迄小姐住个人拢是欧巴桑，哦阿嬷阿公。啊，搁较重点就是讲，迄厨房头拢无放伫内底啊，厨房拢放伫外口。你去看我们台南小吃，可能有一半都是摆在外面。啊，为什么大家觉得不干净？这种东西还可以保留下来，因为它亲近啊，伊表示我童叟无欺，我煮互你看，啊，我料就是安尼啊。啊，你要食啥，甲我讲，你要加食一点，我就甲伊加好一点嘛。哦，啊，你讲加食饱，我饭就减一点。我们大部分的台南小吃，因为其实拢是小生意。啊，头家可能拢家己挑落来做，所以很克制。我你甲讲啥，伊拢会使。啊，菜单簿啊，拢会当煮，没有 SOP。现代的人其实受 SOP 折磨太深，所以你到一个没有 SOP 的地方，其实你会很爽。那台湾最没有 SOP 的就是雅琪啊。所以雅琪亚其实是很多都市生活他们一个舒压的一个管道，因为外国起穿客人家袂衫，隔壁就是袂食，但是袂冰，随便你怎么弄，那肯定可以摆白天的。所以不要看我们台南小吃有些，哎，餐桌摆在前，其实有它的道理。你先回头看，其实那就想去酒屋嘛，咱开2000块去吃铁板烧，不是安尼？伊就头前拢不互你看，讲这对来的啊，哦，安怎煮啊？你要几分熟？你要加盐？要加啥？其实是很难得。那第二个台南小吃就有很多故事可以讲。哎，啊，所以有先去吃，当然讲我会杜小月故事哦，足精彩。哦，啊，到尾啊有点伊叹气嘛吼，所以大伯来就是会带细姨，他就是这样啊。那后来当然他还活着的时候，两代是和平相处啊。后来挂了，当然就开始争财产嘛。啊，后来就把这个商标拆成两个，一个叫。红芋头担仔面3年前倒掉了，整个不见了哦。他本来在那个，大家知道在那个，所以老店不见得不会倒，他真的就挂了。啊，另外一个叫杜小月担仔面，这个就没。不过去年又闹分家，知道哦？去年中秋的原始店有把那个招牌弄出来啊，大家都搞不清楚干什么，后来才知道第五代跟第四代吵。然后后来第五代出来，金华路跟星光开了一个新的品牌，它叫红贵人肉燥饭，那是红芋头的第五代。啊，所以台南做这种故事，啊，当然这分家不见得是不好啦，有时候把那个市场做大，那有竞争有进步。不过你讲台南吼，因为历史古吼，做些故事会当看，哎，一个面会当卖120单，我感觉足恐怖的。我前天刷上班，我感觉足烦啊。哎，这个有水的东西很辛苦哎，有时候备料干嘛超乎你的想象啊！他们都是薄利多销，其实小吃都是薄利多销。阿公台南其实老伙仔吼，老到一辈，咪叫老伙仔，较无爱台南这个名，因为台南这个名是西元1887年，就是1885年台湾建省嘛。啊，那省会本来一开始是摆在台中，后来台中。就是没人去，到尾去1887就挪到台北，啊，所以那时候省会叫台北，省会在台北，啊，台北叫台北府，啊，本来那是叫府城嘛，本来变省，本来应该是府城，建省就变省城嘛，
可是神曾经到台北，又不晓得怎么形容南部这一块叫台南。所以咱台南这个名无伫形容历史遐久哦，古早大家都呼声，因为呼声这个名用两百几档，所以就先甲老一辈的一些时阵讲，咱是呼声啦，我咱是呼声的文化，不是台南文化，这个差很多、哦。啊，台南文化伫对阿伯。去台南的文化，他们国外的文化，其实因为我们人多地少啊，所以台南你要像说看欧洲他们那种整齐划一，然后大画面的文化场景，其实全台湾是没有。可是台南有保留一个叫乡迁文化，就是上面物件拢有啊，全部甲扣做伙，冲突的美感。这张恁看。第一眼看会觉得做错乱的，哦，歪歌起错啊，点啥啥。可是你如果注意看，你看它的屋顶就好，有红屋顶。红屋顶是哪边来的？是福建、广东、闽南人喜，闽南人喜欢红色，那红色是他们的生命，就是会啦。所以结婚拢是红包，哦啊，嘿，结婚就拢红红彤彤，啊，啥物红菇啥拢是红的。啊，日本跟咱无同哦，日本伊无爱这种有的色彩，他们喜欢黑白，所以他们是什么黑瓦？你敢有看点黑瓦？啊，国民政府来的时阵，因作善，啊，要烧砖啊，无砖啊，他们就弄什么石棉瓦。所以有时候你出去，你就觉得歪歌起错，可是你注意看，其实它是累积哦，比如说有清朝的东西，然后有日本的东西，那也有国民政府，那甚至还有小阁楼，有一些。西方那个建筑的元素，所以其实我们台南很多老屋，你甲看，其实做大呢。你讲要翕大景吼，都翕袂出来。可是你去看那小的纹路吼，就很美。我觉得台南最美就是这种乡东文化，做大的乡东文化，可是乱中有序，还有冲突的美感。等一下跟大家讲很多小吃，其实都是这种味道。啊，去全世界做出像台湾安尼，你敢知？大行都去滴个呢，啊，大行个酷酷社会。这是侯宇立的住宅啊，可能五千几平哦，哎呀，啊，正酷酷伫遐，唔知要创啥，我嘛唔知。那台南有很多小吃啊，其实我觉得最特别的是，可能大家都不需要很多，就本德啊，哦，啊，其实这个你上网查，其实知道的不多。还有说你给台北人看一个关键的自助餐啊，是啊，可是自助餐不是这个啊，自助餐是一个盘啊。哦，啊，大行都煮好啊，啊，你一行一行的再去算钱。我们台南的饭桌不一样哦，它是一样是用一个盘子装，而且盘子一定都很漂亮，很有质感。虽然一样菜只有十块钱，然后有一半的食材都是你点的，他才做。比如说我要吃牛肉汤，哦，我要吃三百鱼，一水煮，所以很新鲜。那大家看，其实就是我大概两年前在成大办摄影展，我本来想找一张封面，但是因为我阿伯吃阿伯是吧，感觉做无美感，所以我就利用礼拜一到礼拜四去吃了四家本德，全部的价钱都小于170，大概都150到170。啊，你吃其实做送，你敢不知？其实你袂吃做饱，可是你可以吃到很多多元的食材。而且每一种东西你都看得出来它是什么，鱼就是鱼，肉就是肉，菜就是菜，是真的食物。所以我们台南小吃其实很少看到食品加工品，食品加工品其实是很恐怖，你知道意思吗？因为那没吃嘛，所以你要加五四三调味料方面，你想不到都会弄上去啊。所以我们台南就是蛮特别的哦，哎呀，所以在台南小吃，其实虽然俗跟俗，其实我感觉吃起来是足健康的，因为是食物，不是假食物。啊，伫台北足歹讲。啊，另外讲伫咱台南食饭吼，除了要看国历，也要看农历哦，也要看二十四节气哦。你大概知影所以讲吗？政府是规定拜日，无台猪，无台牛，所以我就想拜日，你无可能。北牛肉汤，因为我们的牛肉汤，台南的那个清汤牛肉汤是讲温体的，一定要很台，啊，六点钟一定要处理，
所以你要拜伊，你袂无法通就作怪，你无法是冰牛骨。牛肉汤不能冰哦，冰了就不能吃，那个味道不是不能吃的，那个鲜美的味道就跑掉。哦，阿妈爱看农历，为啥物你敢知？初一十五拜拜嘛，初一十五吃素。哦啊，所以拜初二十六是拜拜，所以大部分的菜市啊、传统市场是，伊拢固定放两天叫初三个十七。那目前，比如说石磨鱼，那个渔场要吃现杀的嘛，按初三十七绝对是无台鱼啊，所以你初三十七啊，食伫石磨鱼场哦，真恐怖的，迄种物件你食了可能会水吐出来。所以有时候你在台南吃小吃，你要跟我今天拜鬼，无搞哦，爱去看车鬼，啊，佮无搞，爱去看二十四节气。为什么？其实二十四节气是阳历哦，大家知道它是阳历哦，它不是农历哦，它是利用太阳的那个轨道。比如说，咱台南热天做者冰嘛，热嘛，啊，到冬天啊，佮是爱卖无共个物件。啊，两种，一种叫卖烧的。啊，袂少个一种叫锅烧意面，所以咱台南个冰店你甲看哦，足反常哦。你啊北部个拢看不起，卖冰去卖锅烧意面，你卖锅烧意面就是冬天要度小月。啊，如果你不卖锅烧意面，那你冬天要卖什么？就是热的嘛，热的汤圆。那个汤圆不是我们台南是啊红豆腐啦，米格糜，哪一天开始卖？二十四节气的立冬，就刚才没，大家都小搞哦，无讲立冬伊袂卖哦，你立冬代表那个冬天的到，所以你也感觉讲台南做些饮食文化哦，虽然我们现在是一个很现代、很工业化的，可是我们保留那个农业社会那种跟着节气走，而且很早起，哎，大部分古巴汤拢五点，袂改变啊。上早到七点，未早顿，他七点就开始卖啦。我嘛唔知大家知，啊，全台湾甲咱七早哦。我一家走去台北小红面，上小巷，比较像台南就那个大道城延平北路那个慈圣宫嘛，伊有一个广场，伊说号称那个台南小吃的大本营。我一家足紧张诶，我惊台北人足侪，六点就坐高铁去了，搁七点半就到，结果因遐几点开始卖，你敢知？高点半，哎呀，台北人我就不知道台北人他们早上吃什么哎，我不知道。可是我们台南就觉得很奇怪，奇怪，啊，不是农业社会的，因为我们现在大概是八点到九点上班，他你为什么要五点卖？感觉就是很奇怪啊。可是这个文化并没有改变啊，大部分的本地啊东西五点开始，五八跟那个在五八跟我联系点，一两点开的吧啊。国店开始的，所以台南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城，它保留一些农业社会一些美好的文化，早睡早起。啊，永远安尼讲就是讲，咱的夜生活的感觉。我们台南的夜生活真的是比台中、台北、高雄少很多啦。pub 啦，那种半暝无得困。啊，因为新鲜当道，所以牛肉汤吼，大家怎样？那台湾牛肉汤讲一两千，一两千家，也没什么成本啊。你敢卖什么成本？啊，对，我只要拿得到新鲜的货，让我炖一个汤头，那汤头可以中药，可以蔬果，那我再煮一锅肉燥饭就好了。偶尔炒几个青菜就好了。情况偌济，一百到百二，差不多啦吼。大部分都可以续汤，有的还可以再续换。对呀、啊，修个和家，而且那些牛是五个小时前，它可能是活的，你知道那个味道有多好吗？对呀、啊，没错啊。所以我台北朋友都会笑，都请他们去喝牛肉汤，他们就会迷上，会吃上，不吃牛排了。你价五百，上面美国飞，你卖你两千块，搞不好都是两年前的尸体了。对啊，冷冻啊，尸体啊，他们叫熟成啊。可是，在我们医学观，你干嘛放那么久啊？很好啊，你看我们台南的牛排馆，你上了当台面的有几家？少于十家。啊，你去台北特定的牛排馆，知道？这也是我们台南的特色，秀哥喝家可饮用个新鲜。
啊，可以当他们老板底下哈拉。啊，没有什么添加物啊，你吃牛肉你们应该都吃过嘛，就新鲜牛肉切一切，然后高汤倒进去，啊，两滴哦，滴两滴米酒，公里啊就好了，什么都不用加，那个就是食物最基本的味道，你怎么会觉得不好吃？其实全世界最好吃的东西就是丢席啦，啊，新鲜，啊，不要太多加工，吃原来的味道，哎，这个本的啊，这个我觉得可以去推广，因为感觉都是人在讲，其实我西沙大家也是，啊，人都讲讲那叫自助餐，拜托了，真的是太看轻他。然后因为我是做毒物的啦，其实我是做SARS的。SARS 流行，我那时候是成大急诊的负责人。那其实跟大家看，就是因为我们做毒物，有时候最重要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什么，它从哪边来，它有什么成分。后来才发现说很有趣的现象，大家知道我们台湾大概200万年前，其实它是一个不台湾这个物件，是200万前一旦铺开板块运动，那铺开慢慢有一些生物进来，所以现在住在台湾上面的生物全部都是外来种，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每一个都是过客哦，哎，所以你不要看不起那些东南亚的原住，那个新住民，以后他搞不好变成主流啊，哎呀，现在我们要靠他来养，你知道吗？我们今年2020年，我们今年人口开始负成长，今年死去的人比出世的囡仔较侪，今年开始，而且幅度很大，所以我们那个2300万大概就是顶点啊，所以真正无人要生呢，真正外头要甲伊生，你爱好好啊对，你迄囡仔大汉是要甲伊饲的呢，那要就这样，那全部的食物食材其实大概都是从国外进来。那全世界目前花生粮是比较明显的一个食物的大交换啊，一个叫丝路的大交换，丝路嘛，就是汉朝那时候不是那个汉武帝派一个那个张骞出西域啊，反正来来回回打打闹闹，然后被关被抓，就是几十年，后来就把一条那个贸易的道路弄出，那一条路叫丝路。啊，丝路其实是通到现在的大概地中海的区块了。而且丝路最大的帮忙是把两边东西方的那个食材做了很大的交换。我们现在用的东西大概有四分之一是那个年代来的，比如说现在当地大概吃麻油鸡，麻叫胡麻，在胡人的世界嘛，所以怪拢是胡制品。啊，核桃、胡瓜、蚕豆、酸啊、香菜。我包括我们熟悉的叫烧饼，烧饼其实原名叫胡饼。那大家知道，如果现在你回想一下，其实地中海区本来就是香料王国，所以我们台湾目前很多香料，其实大部分都是对地中海哦，啊，沿着丝路，然后到中国大陆，啊，再到台湾。哦，这无济，这个无了，因为这两个岛屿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很多生物哦还长得蛮像的。那过了1500年，那哥伦布发现新大陆，这是1500年了。那南美洲它是一个独立发展的区块，所以那边的生物其实跟欧亚其实完全不一样。那这家物件可能有70%拢是南美洲来的。啊，迄阵那叫遐的人叫啥？番仔。你看，干嘛变？哦，那叫番茄，哦，把那叫啥？番石榴，番麦，哦，这种主要吃的哦，番仔姜，哦，这个是目前全世界最有名的香料，辣椒无所不在啊，哦啊，地瓜叫啥？番薯，番薯叫啥？番莱，木瓜叫番木瓜，啊，石茄叫番荔枝。这是有挂番字辈，没有挂番字辈的更多哦。草莓也是啊，哦，我们现在赏的花90%都是它的啊。哦，前日不是什么红花、红梨木，
紫花红梨木，红花红梨木，台式全部拢南美族，哦，边啊只火焰木全部拢南美族，足恐怖。所以咱无啥物感觉，可是有时咱看迄个食物的名，其实有时你去想，跟用一个番字背，其实是足有意思。啊，中国较足重要物件，包括烟草啦，包括马铃薯，拢是啊。它有三大作物改变全世界的是烟草，现在是全世界最大的毒品市场，大家知道哦，烟草。小分有啥物好处吗？讲袂叫有好处，大概这样而已。啊，马铃薯，那因为带到马铃薯去西欧才慢慢进入文艺复兴。如果那时候没有马铃薯，这个其实欧洲发展不错，因为它人口，就欧洲就是比较偏寒带，其实人家只能种小麦，啊、小麦其实生产量哦，要养活很多的很难。可是马铃薯跟地瓜不一样，你做超简的，你阿伯黑都伊的生，阿伯乐肥。啊、所以马铃薯跟地瓜是改变那个整个人类演化史最重要的两个南美洲来的东西。啊，就是这种物件啊。啊，你若饲，就是你想讲可能这种物件，即逐天在你报哦，哦报到你看袂落。啊，为什么有这个市场需求？就是不新鲜嘛，所以它要保鲜嘛。其实台南。当然这十年来的食安风暴也中奖，其实不过是少数。你要看那什么小吃坑的拢是台北的，阿不得肯定绝对不用台南。你那台南人很重自律了，就觉得卖东西给人家吃是要卖健康的，你得太难买几买太流行。所以其实等一下我讲很多，我们台南很多就是薄利多销。薄利多销呢，不开分店，不开连锁店，他不要发大财，因为发大财会太难，这得穿，千万不要发大财，发大财钱很多都跑到我们医疗系统这边来，不然就是人在天堂，钱在人间，就是这样。我是说真的哦。我们很多小吃店都是这种心态，所以看伊生意做好，他不爱开分店，啊，他不爱连锁店，还是讲卖时间较久。咱做些店，拢像牛肉汤，就是伊叫一间，啊，三点钟卖了就 OK。还是讲等下讲咱两家菜场生意好甲，已经卖了，伊就是要做两家店就好。伊感觉做上就是要创啊，啊辛苦是要创啊，哎呀，啊辛苦你讲较快乐。看那些钱，你看他给空，其实是很重要。所以很多，其实我们台南很多那个巷弄文化就是缓慢。那缓慢不只是建筑物的缓慢，是生活步调的缓慢。所以我现在吃台南小吃，我都经过马甲龟，没有看过我就试试看。我有两个观察点，通常不会踩雷。就是拢穿仙拖的人伫食，本地人没有啊，就是啊，本地人啊，如果很多啊会啊会跟那个顾客底下哈来，大概你就不会踩雷。对啊，那是庶民文化啊。你现在看那个上网哦，跟你讲哦，九成九都不对，不然那个都可以用钱买啊。真的、啊，现在网络搜寻，你查听那个圈子，我觉得很多都是用买的啊，所以不要看网络吃饭哦。我觉得好，常常我踩的都是我到陌生的地方，也人生地不熟啊，看我慢慢走，啊得就救，就在屌，开机要早睡收。那上次石油风暴其实有个好处啦，就是让大家回归说，其实我们应该吃我们自己这个地方有的东西。那台南刚好天时地利的，那我们有嘉南平原，那有乌山头水库可以灌溉，那旁边又是丰富的台湾海峡，啊，那边的丘陵地、新化丘，所以台南这边吼包山包海，大项物件咱拢家己会当种，家己会当饲，所以做些物件做鲜。所以你就少了那个食物里程的运输，比如你可以讲日本料理，可能冷冷的或寿司的几百块，
啊，你去食上新鲜，可能他拄啊拿掉拿台三百几，可能九十块。对啊，你到底要吃哪一个？你要吃日本进口，那可能也是实体吧。对啊，那个空运来的，我觉得不会，因为他在日本那边处理，然后要冷冻、空调，然后做海运过来，我觉得有时候应该会有一段的日子。哎、啊，当然你不能说这种东西不好，可是我觉得放太久了，啊，中间有发生什么事，真的，你无法得知。嘿，阿麻油，真好，麻油煲，嘿，这是咱最传统的油。阿姨呀，其实它的成分，我觉得比橄榄油好。阿个俗，为什么你要去买一罐一两千块的橄榄油？橄榄油对对来，你敢知？好贵哇，地中海啊！啊，大家知道那个只要含那个不饱和脂肪酸，那其实都不稳定。你底下解煮那罐，虽然说什么精酿、粗酿、哦粗榨。时间遐久，伊敢会变质？我唔知呢，我感觉足歹讲。啊，这麻油可能鲜花、西柑啊都有啊。啊，你家爸有先想我做这朋友的做这个，我都坐旁边看啊。看好就说啊，这罐给我。我也不买，我就买一瓶。那、啊、吃完我再买。这麻油是我们台湾料理哦最重要的油，只要养生、食补、孕妇、转播中。麻油，啊，它太补了，到夏天它就会消失不见。大家知道吼，想补嘛，可能也补个老皮了。我没办法解释啊，嗯，不过这，麻油刚好季节嘛，它是秋天大概一年收成的，那秋天是一个比较大的收成季节，所以秋天收完到冬天榨嘛，那榨完就是到那个整个通路市场，其实真的是很 OK。啊，当然还有一个比较好，一个 Code 也不错，不过它相对价码就高很多、嗯。它其实比这个还好，不过就是你那个地基哦，爱山顶，你爱茶树种的火，啊茶树愿意开花，啊天气过后伊再结枝。我想摸啊摸啊白黑哦，摸啊其实是做好种的、嗯。然后。跟大家讲一些啦，其实很重要，就是其实我们人类的老祖先是从非洲大陆出来的，这个是确真万确的。那大家知道回旧的时候怎样，上面拢无，所以过在人类底下，它会经过三百几冬的变化哦。其实伊就是物件哦，会当吸收好的物件哦，全部拢吸收。所以你今仔去食。一杯飲料含啉十杯飲料，十杯飲料的糖，人也是全部甲吸收。袂讲哦，上济啊会放得甲无？袂。啊，现在就发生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讲咱对差不多两百几年前工业革命之后嘛，就是大量生产，啊冷冻食品，啊到现在很多加工食品出来，所以我们的现在的食物真的是太多了，所以现在。全世界最大的死因哦是肥胖，大块啦，啊就是原因就是饮食过量，哎，所以他都第一点我跟你讲就是讲，我其实有一句叫“吃好是享受，啊吃歹是长寿”，你听有吼？吃好是享受，哎啊吃歹是长寿。有像我甲老伙仔讲吼，讲讲伊就听，所以你真去外口吼。叫一碗地瓜稀饭，其实迄都无啥物成分。迄古早时代，阿公阿妈看你这样，都想要吐。现在一碗地瓜稀饭比多少碗还贵啊？对，因为它养生啊，它健康啊。啊，菜种也是啊，菜场上面拢无甲包头到。阿爸讲啥物五细筛啊，三层肉、鸭蛋黄什么。有时候市面上菜种比肉种贵，对，那养生啊。物以稀为贵啊，所以现在饮食观念完全改观了、哦。所以大家，那我们台南小吃有个好事，其实也有哦，拢一点点啊。所以拢吃好吃巧不吃饱，其实反而蛮适合现在这种大概吃上侪物件，嘿，这个很重要哦。嘿，啊盐嘛是有感，你别讲迄种盐啊吃上侪，有几个你排除，对不起哦，盐对人是足重要啊。你吃一斤的盐。全部嘛，给你100%吸收进去。我们的人还是动物啦，
还保留那个记忆，就是只要是好的东西，转播都会干掉一杯。你们不要以为说吃多它会拉肚子，不会，真的不会。所以现在肥胖啊，糖尿病，我现在有在顾牺牲，真的，我觉得那牺牲病人哦，我不想接病人，那每天都有新的病人要我接。太多了，我们现在洗肾的患者快90000个，知道吗？台湾是全世界第一名。那目前 全台湾的那个糖尿病患者是 3% 糖尿病哦。啊，你看美国人因遐大鱼大肉吃薯条，美国十趴尔呢。所以台湾现在糖尿病的比例，不晓得为什么，因为可能是我们淀粉吃的多，比美国还比西方世界还高。啊，糖尿病这个做这边。啊，等下甲大家讲，就是讲，咱台湾拢爱食甜，啊，这个甜可能爱随着时代去做变迁，不然会完蛋。食甜啦，饮料店，你看台湾的连锁饮料店，大概我看70%都是台南就去了。啊，你知道一杯那个一杯可能三十块吧，伊个糖一粒糖5克嘛，5克的葡萄糖，用它加十杯。所以你吃一杯差不多一碗饭啊，会热量。啊，你看饮料店，饮料店生意多好嘛？其实我觉得会有问题啊。其实目前以前台南东西蛋很甜，现在其实有慢慢在减，不是说甜不好，现在是吃太多了，知道哦？你已经打行的低，对起行的低，打行菜嘛低，啊，你搁啉饮料，啊，你搁吃点心，还搁下午茶。哎呀，啊，另外就是讲血啦，血这个物件足重要。其实咱人对头到50公斤，其实我细汉时我搁咧饮茶，我搁甲来去抽茶，啊，我着囡仔迄代都毋捌啦。啊，所以咱迄阵的物件，逐项拢是用血，用烘的，用烤的。啊，血会有那个烧焦的味道。啊，烧焦的味道其实很迷人。进上面点香喝，你干嘛窑烤披萨？你看我较好吃，有较好吃呢。哎呀，啊，你个眼睛大概用火去焙，就是较好吃，因为那个会有碳味，那碳味是人类 DNA 里面的基因。啊，细不细？就是5年前大家就担心那个 PM2.5，大家知道？就 PM2.5，PM，因为我在做这个，PM2.5是10年前我们还不知道有这个玩意。我们知道一个叫 PM10， 它大粒的。啊，你觉得10年前的空气会比现在好吗？你想讲可能？PM2.5 的问题应该是从工业革命就有，只是大概到10年前，全世界才知道有这个更小的东西，才发现说哇，对人类可能有影响。那大概6年前，环保署才推每个学校设一个那个。PM2.5 的监测站，大家想讲哇，它恐怖。哎呀，啊，不过就是怕过头了，所以通杀。只要会产 PM2.5 的，像台北市中心的大庙，基本上都没让邪魂拜拜啊。我们台南还算客气哦。媚香文化，大家知道哦，媚香。啊，来就是较衰，做些老店哦，有些老店好吃。就是用火在烧啊，啊，就去用碱固啊，像旧来花就是啊，讲因咧烧嘿啊，制造 PM2.5 造成邻居的身体怎样。所以目前吼，其实咱做侪好食的物件拢胖起，这就有点违反比例原则啦。你知我意思无？中的你烧香拜拜，还是讲你用茶去煮物件，会制造一些 PM， 可是它比起你汽机车，甚至工厂一些小无间道啊，你真全无台。我觉得蛮可惜的啦，我讲一个例子，像最近阿里山樱花季嘛，就复古的那个蒸汽火车将跑，有人去检举说它会制造 PM2.5，就是有点变成这样子啊，就有点着火入魔，你怎会说？我们台南还保留的比较，我们台南现在是大量的那个金毛克林，它集中到外面烧。还不至于像台北，就是讲你也袂准袂使惹香，啊，烧香刚好，
就见仁见智了、至少那是一个几千年来的文化，如果你不烧，有没有什么方式是可以少一点，还是说你的香设计的比较有机，不会产生那些、毒素、大家记一下这间、我们进清朝老店哦，就一间在用烧的而已，这间你知道吗？包括它的东西特别好吃，你会去看它旁边还用原子炭在烧，它也很好，好感觉它旁边厝边隔壁都没去控制，控制那个味给你保证绝对招精，陆记其实一定吃得到，好滴。你看，伊叫这个叫铜制包子，你知影是？铜制，还有一个光绪包子，你知吼？贯穿。伊叫包啊，落可是我感觉伊个水晶饺较好食，包啊普通。水晶饺的材料是什么？你看得出来？透明含竹混。含竹混会，只要你现在看到那个透明的，大概都是地瓜的。然后我要讲的不是说它好不好吃，它当然好吃啊、而且它会跟着季节不一样去换材料。像它的水晶饺，夏天竹笋盛产，一起包竹笋。冬天竹笋不生嘛，一包上豆啊煮，豆啊豆薯啦、你怎样说？所以我觉得台南就是好特别的，他不会说一个东西，他会说啊，我现在有这个东西哦，我觉得新鲜的，我觉得我不要去弄现在冷冻的、包装的，这是很不容易的精神的，他把最好的东西呈现给顾客，虽然我赚了你的钱，可是我会照顾你的健康，那买卖是长期的嘛，你好吃啊，吃了给公你就会过来。你好吃，你就保护别人，别人过来，我心里就好。这就是一个品牌，还有一些信用嘛。赶快去买，我觉得它迟早会变，因为那一条路越来越热闹。热闹之后就有人在那冒烟，大概有人就会去接。你拿那个 POA 丢到他们店口的时候，一定是超高的，主修马赛。那个环保署如果接到台华的。他花了几次，我老店都卖折了，他没有这一次来跟我换。其实我觉得有时候那个比例有原则真的要抓，因为我这样吃认识很多老店，为了这个烧木材的被搞得半死了。干嘛说哇，我这事啊，他变那么无辜，好像变成替罪羔羊。啊，媚香也是啊，我们台南文化街对媚香那个跟环保署有还可以打擂台。阿伯伯，柯文哲说一句就，来，这大家知吼，其实咱台南做特别比如啊，密度应该是全世界上高，要甲你评，绝对是全世界上高，因为咱土地矮，人密度足高，四方八地的，从大陆从原乡的每人带来的祖先都不用大概的蛋白，对啊。其实大家到处人来啊，就你们家也有啊，真的很多啊，多到不行啊。台南因为对清朝、对荷兰、荷据时代1620到现在快400年，其实拢是专台湾上好食的所在。好食人侪吼，就好命，就想要吃好料。好料其实拢爱去用心去做，唔是一种作粗的。所以人家讲富过三代，方知饮食。可是咱中国有一个大传统，就是讲，伊感觉迄煮食迄是不入流啊。所以传统的文人，除了苏东坡例外，基本上都是原爆出。所以你看，中国饮食文化源远流长，其实比意大利、比法国还长。看不到什么书呢？没有，看不到什么书是介绍这些东西怎么做，为什么好吃。所以就是靠一些民间的习俗啊，传统慢慢跟它保留下来。所以常说有时候李斯求主演，我就会台南去看，不过去台南讲，我就知影讲为什么这个物件变安怎做。
蛮有趣的啦。然后食材多样一点，但台湾对荷兰时代的是全世界的一个贸易的中心。我们不是全世界的中心，我们是全世界东南亚跟东北亚贸易的中心。大家人看到，拢出想要台湾这块土地。哦，西班牙也占过啊，西班牙占了台北占了十几年，荷兰占过，哦，日本更久，大家都想。哦，那天川普说要买台湾，小小，我叫小小。不过他真的，我觉得美国会倒大霉啊！大家知道哦，太有自信了。其实黄奕没什么，就是保守啊，最高规格。台湾就是，所以台湾其实我们不能说我们做得很好了，不过至少我们经过 SARS 的洗礼，教诲地了。像今天这个演讲，就我们现在没有社区演讲，你安尼做其实没有任何意义啊。可是我们就是做，可是你伫美国啊、澳洲咧做，你讲那是你是起笑哦。这是我的言论自由、集会自由，你怎么可以？那个我们台湾只要政府宣导的底是的。我觉得美国会、我们现在一个事迹、哦、在台湾检查，就是验那个武汉肺炎那个，他是验那个一个叫 PCR。其实台湾现在等全大概一天只能做到1000多个，我们会用可能政府买，在美国做一个要10万，而且政府有时候不买单，所以你可以想象美国其实不单想要引入，因为健保、哦。因为健保是你家己爱开钱去买保险哦，啊本来当初的奥巴马是讲买有加盖，这个川普开这个抬头，所以美国是没有全民健保，所以你在美国万一生病哦，你也无钱，你真正担心，真的是担心。那移民文化大家知道，台湾本来就进进出出了，你看原住民有几族，16、17。最近西大雅族可能要升为17多，那大家都知道台南就是田嘛，田不用讲，真正大行菜。我看完细啊，我妈妈去煮菜，真正疼得甲天伦。啊，我唔知为啥物，听我讲，本来啊煮菜就是爱天疼，那是咱台南人的习惯。你去嘉义去高雄，都无人安尼天哦。啊，咱食习惯啊，咱无感觉。啊，其实糖，我刚才讲过糖，适量的糖其实是幸福。糖是我们人类那个我们细胞、哦、要活下去最基本的能量，就是葡萄糖。啊，糖会给人家，你吃糖，我们脑部会产生那个吗啡哦，快乐的吗啡。所以你要吃短哦，爱吃糖吃糖啊，嘿，吃下午茶。啊，你看囡仔哦，一两杯底下咪咪好哦，配美点，你给他一个棒棒糖，马上就停。你看糖的魅力有多大，所以糖是毒品哦。过量的糖就糖会成瘾啊，糖会成糖现在是被世卫组织当成过量的当成毒品，所以现在欧洲从去年开始课糖税，就讲你是关医疗糖啊，比例较悬，你要用较悬的钱来买糖。台湾还没有做到这一块，我阿哥只阿弟啊，大概在吼，咱台南不管你食牛肉面、食啥物。什么拉面，什么一大堆，一定有卤味。你搞感觉，别个城市无这个特色哦，无四三五百七，无所不在。啊，处理之后都会加一个东西，叫肉燥。我们的肉燥无所，台南是一个很猪的，很猪哦。哎、欸，这咱的特色嘛，吼、哦，早睡早起，哎、欸，真的。你五点起床是要冲啊？运动，那运动到九点上班，好像也太惨了。啊，你为了五点要起床，你可能无可能12点困啊，你可能10点就爱困啊，不然就困袂饱。可是你看我们的小吃那么多，可以养活这么多小吃，表示我们台南现在那种早睡早起的族群应该，哎、欸，像我就10点睡觉，5点起床，我固定这样。对呀、啊，啊就习惯了。哎呀、啊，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为什么台北人要那么晚睡觉？那当然是我早起，我很多东西可以玩啊，我吃不完的东西啊。哎，啊，台南上好食的物件拢伫底，因为以前咱的旗尾长头就是庙前，啊庙前后一张老榕树，哎，所以咱进老很多老店拢是庙前，青啊卡松，
松仔树，芹啊，大家知道哦，榕树的它也叫芹啊，啊芹啊，其实国语是念松，松树的松，啊所以咱无一间伊嘛咪叫芹啊卡，哎，还挺有名嘛，其实它是榕树下，只是因为那个音变成台语，再回来国语就变松仔角芹啊卡，啊四条行啊。啊，因为台南热，所以逐项拢有配汤。台北咧无遐济汤，你逐项物件食吼，像菜上的配啥拢有哦。哦，米米糕配啥拢有汤。你无汤，你是要安怎过日子啊？那太热了啊！像今天现在才几月，刚才28度，都刚才没有开冷气，我进来一分钟一吹就冒汗了。啊，无名小吃特别多，因为小吃嘛，小吃本就小本盈利啊，它本就不是要赚大钱啊。伊本来就是要赚大钱，所以伊无需要摆啊，摆啊要创啊，啊我着人客厝边隔壁着做袂了，我搁摆啊要创，家己做麻烦。所以台南很多有名的小吃，剑指记者，痛恨记者，痛恨记者，没有啊，你伫报伊着挑伊啊，你观光客到我不能不做啊，问题量太大，我做不出来啊。那做不来会打我的招牌啊！大家知道哦，他本来就不是要赚大，他只是要过得去，然后好好生活。所以台南很多老店周休二日，避开观光客。好卡在，嗯，啊不然就惨了。现在台南观光客太多，六日你找得到停车位吗？嘿，逐条巷我拢捌行过，对一个巷口位我拢知呢。拜六礼拜，我只敢骑摩托车出来。你开车出来真的是找麻烦，我就好几次开，找电话亲无，搁开对弯道，骑我都歹穿，没有啊，真的是啊，现在观光客太多，所以是好啊，也没有不好啦，就当观光客来这边，不要当观光客来当台南人啦，观光客不好听，然后我们是当红狂红公公的，不过。台南现在靠观光真的是支撑很多商家哦，可能一半的商家都是靠观光客来支撑，你不要小看这些小吃哦。我朋友有时来台南高铁来回3000块，只是为了想吃一碗清汤牛肉汤，120块而已，他就很爽，就这样。这是台南的魅力，所以小吃文化你不要小看这个是很大的市场哦。你把它做大，那再讲一些历史。那台南又有古迹五四三的故事，阿伯公、阿伯坐、阿伯二嘛，古迹。所以伫台南买厝吼，绝对茫起大楼，迄大楼爱乌足深，你乌了你就惊伊。你看，成功国小那个赤坎楼，我讲就先一半年都动弹不得。那个改立功郭家就是台南县的地方，哎，就不信邪，就挖下去不到50公分就得救嘛。哦，还有最近旁边那个小东路，大家知道？咱家叫台南公园嘛。其实以前有一条溪啊，叫文源溪。那个花园地在成大的操场，啊，它就流经小东地下，所以小东地下不是挖出来哦，捞出来，啊，来台南公园。所以咱两个大雁潭跟小雁潭是以前的文源溪，你看迄、那个，啊，咱家是迄个文源溪切割出来的一个流经。啊！你话洪水啊，还有山有水，所以本来人家就说小东路旁边有两个古迹，一个是陈永华的故居嘛，一个是那个黄檗寺。你看挖下去有个地儿，你看这比那个古井更严重哎，因为古井没有文职身份啊，至少现在没有，大家知道。可是这个是古迹啊，啊你偶尔可能铁路地下一段的没叮当，有可能没叮当，真的是没叮当，所以台南其实吼，做些物件爱提出，你要想说下面有五化层，你在挖的时候，你就要想清楚。好像那个台南县，那大概地洞都有啊，就是成功国小的顶管，啊，你搁要甲挖停车场。其实当初我们文化界有跟文化局讲，还拢听袂落呢，啊，真个刁个啊，你看，啊，这边做嘛唔知，哎呀，啊，都刁个，然后
等一下跟大家讲两个，就是因为健康饮食的改变，叫豆菜米跟菜长。这是古早哦，像迄个汗珠枪哦，相共，大家拢食甲目屎黏出来的物件，啊，真的是因个物件哦，单纯呐、啊，营养高，负担少，现在就变成很流行。我等一下会花些时间跟大家讲。啊，咱在地物件免讲嘛，糖哦，甘蔗适合热带，所以全台湾的甘蔗大概都在彰化以南吧，彰化以北大概就甘蔗就种不太起来。对，大概到台中彰化，那往北种什么？种茶叶。所以台湾的政策就是北茶南稻子，反正全省都可以，是北茶南。哎，阳。啊，无啥物道理啊，伊就是爱日头阳嘛，所以当然也是大概台中以南才能晒盐。啊，你看咱台湾的中央单位遐济，干两个中央单位伫台南尔，你知无？一个台糖总部伫生产路，生产路，对啊。他现在有一个那个台糖博物馆，还蛮有料的，非常漂亮。啊，台盐总部当然知道伫迄个健康路，哦，你台盐。对啊，啊，台湾对鹅啊，啊海底台湾海峡其实还蛮浅的，所以它适合那个养殖，因为浅嘛，它浪不大，所以你看鹅啊，对台南北部，帮忙将军一个的到湾里几个东西，啊，所以这就是拢在地物件，所以咱吃鹅有可能拢是会再去滴啊，啊滴啊滴啊，迄个阿公阿妈滴啊穿，啊到七点钟你就吃会到，所以台湾的鹅啊，敢会当生吃？欸，我觉得可以，一粒偌济，食一斤要100块，啊，你去澳洲进口一粒200-300块，我就觉得台湾有时候很笨欸，你从澳洲进口的生蚝，你光那个运输的过程，说真的，要多久啊？真的新鲜吗？啊，台湾真的很厉害，如果那个海域是 OK， 为什么不能生吃？可以啊，当然是可以啊，只是大家为什么老是说哦那种。迷信都是外来的东西，对咱台湾做些物件就好呢。像鹅啊是做营养的物件，它胆固醇高，对不对？啊，等一下跟大家讲哦，胆固醇高低哦跟饮食无关哈、啊。你的胆固醇高不是因为你吃太多，是因为你的体质，这是定论哦。就等一下跟大家讲，啊，咱台湾海峡就是浅浅啊嘛，啊有生一种虾啊叫火烧虾。即甲咱台湾带人有尔，啊，即种虾啊吼，伊、哦、本身大部分虾啊，就是你甲煮了，伊才会变红嘛。啊，伊无共，伊活的时阵吼，就是红红佮白白，啊，所以看起最上个叫火烧，就叫火烧虾。我们台南小吃大概90%的料理都会用到它，你想得到的都有，包括什么蛙桂啦、虾仁、螺圆、虾饼、肉虾卷。还要赶快去吃，我想不用10年它就绝种了，因为现在台湾海峡污染太多，做不到。我们台南有一家卖那个虾仁豆圆，就是皇家豆圆，底下这十来块嘞嘞。台南拢比较一间，迄个百几单安尼，啊做性格哦，伊个原则就是五六日，长下无掠着火烧的，明仔就无卖豆圆，所以他现在一个礼拜我看。不止哦，有时候浪大抓不到，哎，有时候就真的抓不到。所以我看他一个礼拜，有时候营业几天啊，一两天吧，啊，他就很坚持，他一定要用当天现抓的，啊，不给他别着急。我觉得那也是职人精神，所以咬亏我干嘛直接给他绑住，不亏啊，能钓上我直接洗脚锅，好像40吧，啊，沙巴拉，这大家知哦。这故事就直接讲白了，嘿，啊，沙巴拉，欧哥他们家以前就一样，这个鱼哦，名字怎么称不知道啦，就是随时都有理论啦，哦，上个礼拜中原也有个学者又说他是木鱼跟那个头特西，葡萄牙人命名的，我搞不清楚，我那大家听听就好，嘿，啊，因为这个名做特别的呀。我们现在有哪个东西用这个诗来命名吗？没呢。土山。
土石，甲咪这个石，唔是哦。土石不是这个石。当初中国大陆要甲咱迄个合家嘛，就是反正也是统战啊，就要把石墓也卖到大陆去啊，因为他们那时候，伊个中国字哦，揣无这个字呢。阿妈，感觉这个字吼无对称，做歹看，所以甲石墓鱼叫国姓鱼。所以那时候我们台湾的石墓卖到大陆是以国姓鱼这个名字，其实跟我们现在的传说是比较一致。啊，这种鱼啊，也无啥物特别啦。热伊就活甲足欢喜，啊寒就挑伊，嘿。啊，所以差不多家己一人都有三百鱼，啊一百都无。啊，这种鱼啊吼，足讨厌，伊足惊死，啊一死就烂。他说：“保鲜期可能三四个小时而已、啊，所以我去台北绝对不吃石墨鱼。他不会坐飞机吧？石墨鱼放四个小时还能吃吗？来不及。他们现在其实已经极尽能力，有一件石墨鱼上来，马上用那个两百伏特的电流，强力电流，我看他在做，就马上把它电死了。让它挣扎的时间只有几秒钟，然后。”马上放入冰块，然后货车，可是那台北要四个小时哦。它的冰其实有点，但我们的身体其实还是有在，那个细胞还是有在运作，所以你去台北绝对不能吃石墨，吹麻烦，无必要，歹食，啊个贵，所以你要吃三百几，你就来台南吃，大大嘛拢比较台，你看我们现在旗舰名店阿唐。阿志辈的阿干妈，阿哥民族路那个阿星，还有明德路那一家，安平路口那一家，还有开元路一家，你注意去看，还有清华石墨鱼，早上两点就开始才开始营业，两点开始杀，杀到五点，现杀，啊那个鱼都是前一个小时客厅都挖，对。那、啊、你觉得它会不新鲜吗？对啊，所以为什么做这店就五点卖卖，因为就是安尼啊。跟大家讲一下吴国宇，大家知道哦，这是台湾的哈、啊，这是咱两个一个姓吴的，一个姓郭的，伫新加坡港偷渡入来的。其实这个是违反那时候的智慧财产权，那时候其实新加坡也要告台湾，那、啊、现在变成台湾的国语了，一张一书，啊，后来又变成改名，就变成台湾雕。无相呢，啊可以还可以制成生鱼片呢，啊这种鱼啊其实有够好吃的，海水来挖，淡水来挖，鱼粉来挖，牛屎骨来挖，哎呀，还有文蛤，其实文蛤不是台湾的品种，文蛤是大概，1930年代日本觉得说，台湾少了一些贝类，所以他们从他们国家拿了一些贝类丢到整个台湾海峡。所以文革也是日本那边带过来的，不是大家讲过是本省的，哎，土特你知吼，水果，台湾水果真的是真恐怖，我敢咪讲袂了，来来，这最重要哦，咱一粒鸡呢，一颗鸡蛋的胆固醇其实就300，所以你一天吃一粒呢，其实你就过量啊。啊、其实从2015大概全世界都修改那个饮食指南，就说当然不是说叫你大鱼大肉一直吃啊，只是说其实你多吃一点，并不会你多吃，就我们体内的胆固醇三成是外来的，七成是自己制造的，你要吃多少那家己做了少，你知我意思吗？所以你吃多少其实跟你抽出来的标准没差很多，就这个取消了，然后反而限制两个天然毒，台毒、天然毒，糖跟钠，糖跟盐，这是想天然的物件哦。每人糖分摄取量应低于总热量的 10%， 一杯饮料就破功啊！一杯饮料就破功了，当然不要吃太咸，你吃糖吃太多会变胖。胖的就会得糖尿病，所以糖吃太多真的会得糖尿病，这是确真万确的。所以我的病人只要我的病人有七成都是糖尿病，
我第一句我只欠他们一个东西，就是饮料，你要啉会使，你要泡茶，你要吃乌咖啡，啊，无你就吃无糖的，无你卖看我面前，你吃药绝对无效。那你只要这样做，血糖马上就下来，药物就可以减半。这个很重要，这是一个观念。现在过量的糖是毒品，毒品天然毒，所以大家不要以为一些外来的添加物、化学物才是有毒的，不一定哦。天然的你赶紧加上，它也没够嘛。2300毫克，一小毫就够了。因为我们盐是氯化钠，啊，那个2300是钠，哎，啊盐大家知影，盐咱台南一大堆，啊也是一个文化，啊晒盐无大家想遐简单哦。我有一个朋友讲奇怪，啊盐，啊海水内底都有盐，对个，啊咱甲海水吼，然后微波炉甲煮煮，安尼盐就出来，为什么都要用盐填？无遐简单啊，那个做出来的盐不能吃哈。我们里面还有氯化钠、氯化钙、氯化镁，那些是吃不得。我们那个晒盐，其实它一尺一尺，在每次晒的过程，那些有毒的物质是一层一层被沉淀下来的。我们其实想的讲，哇，啊，都海水烧烧暗个盐，这种盐吃了是有毒的。我们其实想的遐简单，所以它要分什么大蒸发池、小蒸发池，那一步一步慢慢来，这很重要哦。哈囉水果，這對一斤你知不知道？50元，有幾項你敢看得出來？四項，這一套比較便宜的方法，你是不上心。我知道，所以那是很多智慧哦。中通公出來還要跟荷蘭人買鹽，沒有大家想那麼簡單。我們台南有一個特色就是水果店很多，還很俗的。安尼一包五十有几项，你敢知？7项，啊，恁认得出几种啊？西瓜、红梅，对啊。啊，特别是特别的多，伊拢是你点伊才切，你点了他才切，对啊。啊，西瓜哪边来的？猜猜看，西域啊。冬瓜哪边来的？中国，南瓜哪边来的？南美洲。对啊，所以美国有南瓜，那个他们那个什么节啊，感恩节。所以有时候你再看一个那个名称，其实那名其实中初拢有一个意思啊，这足幸福的啊。安尼50元会当吃七八项，这种足健康的。那建议大家一定要吃真的食物，就是吃水果，切水果，不要吃果汁。一盘啊，你把它炸，很多人就是等下炸成果汁。吃水果糖尿病会下降，因为它很多纤维。喝果汁糖尿病会增加，你把纤维全部打掉。咱尽量你吃啥，你敢知？吃膳食纤维，你知吼？蛋白加膳食，其实那是营养素啊，它可以降胆固醇、降血，所以建议大家不要喝果汁。新鲜的果汁需要炸吗？一定是过期的吧。空庙对面已经。七块钱变50元啊。哎，那个头家嘛做好算的。去台湾就是，咱台湾都奇怪，简单物件买当做出台，这样一个卖水果的，可以变成一个很资深、那又很厉害的文史工作者，也不厉害，蛮有趣的啊。糖免讲啦，啊！即咱台湾够咧种甘蔗，台湾甘蔗阁种足济，要创啊！你敢知榨糖？现在大家如果有空可以去那个，现在台南糖厂其实以前可能几百间，现在只有两家还在动，一个是虎尾，啊，一个是咱的仙母，可以参观。而且旁边有那个三花糖厂博物馆，他们那个解说员超厉害。啊，为什么要保留这个？大家知道吗？战备。万一哪一天打仗，台湾没有糖，我们还可以自己做。一折为糖，毕竟靠贵好几倍，盐也是。所以我们现在维持让它运作，就是万一哪一天怎么了，我台湾还可以做。而且台湾目前对白砂糖的需求，人家对那个米砂、红糖还有二砂，都在这边在做。大家有空可以去，也冰基，我那旁边现在。
十几间那个宿舍哈，外包给一个光庙的厂商，做得不错哎，做一个文创中心。我感觉真有生命，咱去看下先吼。啊，先吼，遐嘛是咱的一个文人的故乡吼。等下讲，这边讲啦吼，规身拢薄。阿庆，甲你讲，你是我们鱼一般觉得最没有用途的是什么？鱼鳞。现在那个鱼鳞哦，可以做纤维。台湾现在有一个叫资本主义，不是那个资，纺织的资本主义，是那个侯宇立，就台南帮那不是有个侯宇立，就孟时代的第二代、第三代吧，就是把那个石墨鱼的鱼鳞提炼成人工纤维，可以纺织哎。规身躯拢薄呢，你煞把鱼搁一个袂当用，全部剁剁个海鱼骨啊，拢袂去堆，就是大骨汤。那个你去海产做干，那大骨汤不是猪也不是牛，就是石墨鱼。真正死人骨头堆头，看骨汤堆汤。我看一只鱼啊，经济价值也高。啊，这只鱼是目前台南养殖业产值第一名，他养活很多人。啊，这个火烧虾大家知道吗？做几斤啊？啊，这种虾啊吼，细只讲细只吼，啊，一只只吼无啥好食。啊，赶快晒，刚好料理完就很好。你现在去传统菜市场，只要每天你看到有几个人在那边剥虾子，一般都是火烧虾，到处都是。啊，不太能养，所以目前慢慢被白虾取代，白虾来当吃。这乾坤虾。一定要去拍火烧虾干。我们家没有味精，只有这个。我老婆也不会煮菜，反正什么菜煮好之后丢两只下去就好吃。他那火烧虾，跟你家丢两只下去，那个鲜味十足。煮汤啊，煮菜，火烧虾干，切捆心了。哎呀，外公阿舅，一点钟啊。咱就对历史开始讲啦吼，啊，古早时代，伫台湾上早有人应该是希腊雅族啊，吼啊，其实这个族群现伫台湾伫台南县的数量，可能上万人哦。啊，他们其实在争取说，希望可以变成台湾的第17个民族啦。而且他们现在有文字，有自己，那有文化，那也有业绩，大家知道。那目前台南有5个业绩都是文化资产，包括白河的六重溪、东山的卡巴索、吉贝索，还有关田的华纳产、大内的投射，还有咖喱的那个北投窑。啊，其实咱去阵啊，不是讲有啥物唐山、高埔唐山嘛，所以搞不好我们都有混到一些那个希腊族的血统。啊、其实你现在去，反正以前四大社，你现在去善化大内咖喱嘛，到底该看长得比较个子比较小，五官比较深的，其实可能都是，我觉得量还蛮大的。嘿，因其实老伙咱台湾，因其实这个族群其实无小型个滴，它就混在我们，所以很多文化影响到我们，其实它是一个母系社会。我们很难想什么叫母系，就是查甫的嫁去查某的遐。按中初时，甲查甫嫁去啊叫砍手，叫汉人来夹砍手从变性，那叫砍手叫查甫的嘛，哦，叫恁太太。哎啊，这个过我觉得蛮有关系。现在有个那个段老师，可以你们可以请他来演讲。段宏坤，做很多、哦，我5个部落我都去给他看过，我每一次我都很震撼。说台湾怎么会有这种民主？你拜拜的对拜的刚在，那汉人的拜拜的想到个的别啦，伊唔是伫荒郊野外，几点拜，半暝两三点开始拜，啊物件放伫对，唔是放伫桌啊，放伫涂骹，啊会唱歌，唔是唱一种足欢喜的歌，唱到那会让你有点很哀怨，叫什么？对。然后不奇怪，那因为他们是母系社会，所以跳舞的人只能女生跳，男生不能跳。然后他们都穿白色的，你像半夜荒郊野外，然后
因咧拜因的祖先，因的祖先叫阿弟祖，住伫土骹，所以物件因拢拜猪。哎，今日猪啊无清气哦，佮用白布盖的。我第一遍去真正，因为那个村你没有去过，它其实都是在一个比较偏僻的地方，真的。公公盖，嘿，这是花大厂，这是花大厂，这是弯刀，嘿，弯刀多少？我感觉我小时候到做这同学，他们写这我讲，我才知道他们就是这玩意啊，哎呀，啊，你看，而且，因那边要那个，那个箱子嘛，里面是装生的东西。他们后来祭典到一个阶段，他们那个灵媒叫阿姨，就会生吃哦，猪肝，当代。就恐怖，可是这个玩了好几千年，它还留着耶。其实我觉得它是一个很珍贵的，因为它可以让我们思考。其实我们拜祖先有很多种方式，它是一种很特别，而且蛮珍，而且它到处都是啦。现在都有扩大祖坟，那现在当然西大祖包括高雄那边也很多，台东也有。我真希望他们可以正式成立。那其实政府当时候因为过不了它，所以当初做了一个决议，就是成立一个西拉雅国家风景区嘛，成立了快10年啊，上个月才开幕，关店都在第一个陈俊明到隔壁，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西拉雅，风景观光区那个在那个关店，大家打一下，在那个慈圣宫的旁边哦，你们一定要去看，你们才知道说。什么叫震撼？他们到底在想什么？被别人狼，到底是去想啥？为什么安尼拜？因的祖先就显着啥？阿无形，阿无相。因的祖先无形，你知道吗？就阿弟做，住伫土坑，所以祭品要摆下。啊，住伫棺内，所以他们拜是拜就，其实就是一个容器，里面有装水。他们就说祖先如果有灵就会跑下来，所以他们叫拜火灵祖。其实台南做了很多这边的研究，包括以前那个咖喱的吴医师，就日据时代吴新龙，石万寿老师也做了很多。今天当叫段老师来讲，这当可能会当讲一档哦，做些物件，好来，啊，因拜什么物件？拜冰啊，拜麦。我们现在很多小米其实就从那边，他们拜一种那个糯米饭，拜酒。坑土坑、来，有一种物件，大家一定爱知影，即咱逐工去食的破布剂，这对对来，你敢知？破布剂其实是大概整个东南亚，它是一个还很常见的东西，全世界无人伫食这种物件。啊，伊个叶啊吼，就是它会产生一些虫蝇，所以破开吼，破安尼，就叫破布剂。啊，其实你啊，真正去甲食破布剂，食看你水吐出来，很涩。啊，咱话煮破布剂啊，才就是煮至少四个小时，就利用那个长期高温沸腾的水，去把破布剂里面一些那个螺栓会涩的，还有一些生物菌给它洗掉，上来烧掉，你烧在上烧掉。对啊，咱啥物祖先，大家意思嘛找无，因为中国大陆无这个传统啊。后来在盖台积电的时候，后来嘛，搁跌了，挖到一个那个五根楚遗址，就挖到一个文化城，然后那边就摆很多猪的骨头啊，什么骨头，好像感觉就是那时候的住民，后来然后就给他跑那个碳十四的车，发现这个年代大概。1700多BC 哦，所以你进时差不多3000多个年，啊，这看个大家嘛看有啥破布剂的剂，这个你们去现在去，我这家是在那个南科的那个现在成立的嘛，那个，我一直看到我真的好兴奋哦，因为我一直在想说这玩意怎么只有台湾在吃，而且都集中在原住民的区，最有名是左镇，啊，左镇。做点你去甲看，大概马上原住民。哇，当初玛雅哥还有我们台湾第一张照片都在那边拍的、啊，
所以我现在才知道，原来这种物件是现在，可能有人无聊吼，把这种鸡底啊滚滚滚滚四个小时之后，好像很好吃，然后就留下来了。B.C. 哦 ，B.C. 是西元前1400年哦。剧情不知道，反正他如果去，他现在其实这样那个刚成立一年多，其实蛮有料的。啊，当然他解说还不太行啊，不过他那边挖了很多的，台湾几个那个考古的文化城在那边都找得到，那些拜他所需啊，可以养活一些人，所以成大大概4年前才开的考古人类学系，每届都爆满。张老师吗？很多。一个团就刘老师来创，我发现每一届他们现在就收研究所跟博士，大概都爆满。但你看这个物件，一坨拉古啊，阿伯屋骨底了，哦，石门国小个挖地上面，大礼拜都有啦。哎呀，拿到荷兰，荷兰，这大概知哦，今安尼几单啊，38单。这荷兰人带给台湾，哥伦布是1492年发现新大陆嘛，他荷兰来台湾是100多年后了。他那时候荷兰是世界强权，荷兰那时候是把西班牙跟葡萄牙干掉，他跟英国势均力敌，所以那时候他是全世界最大的海洋帝国。那他是专门做贸易的，因为他们信那个基督新教，就是赚钱，然后让自己过好一点，彰显那个上帝的恩宠，所以你探井探干就厉害。那他来就，其实我们现在很多东西都是荷兰带来的，啊，苹果、黑莓果嘛，哦啊，小米的，我们最早的砖造建筑是安平古堡嘛。安平古堡，大家如果去看它，它弄的不是水泥哦，它是有点鹅阿卡、红塔，还有一些糯米。他是荷兰人带进来的，咱知影讲，古早咱中国无迄种土，应该是荷兰发明，条荷兰的头毛拢红红嘛，所以叫红毛土。这个 tan 其实到我们现在日常生活都在用这个红毛土，对呀、啊。那也带很多经济作物啦，木棉花，最近林初比大家知道，还是荷兰人带来。不是爱情灰哦，那时候没有棉花，木棉是经济作物被引进来的，他们是取那个棉絮来打棉被的。另外一个可能大家比较不熟悉的就是跟我们台湾有很多高山原住民嘛，其实都大部分都找的高高瘦瘦小小五官分明，只有一组很像西方的，你去桌族每个身高都170，英国比，英国比这个是印欧民族他们一个特有的特征，可是桌族的比例非常的高，像以前那个影星潘南芳，对，没错，奇怪，这个是很少的基因，为什么桌族？那桌族又住在山上哎，那荷兰人会跑到山上吗？你们觉得答案是怎样？后来验起来，周族里面真的有荷兰人的基因。后来才知道，其实周族不是现在的周，以前包括我们的安平，包括我们现在在林默两公园过来那边叫什么公园？周，其实就是周族文化公园。其实荷兰时代周族因的势力范围是对阿里山的龙因的。对，然后1683、1682、1683，荷兰人打败。回来等之后，其实他没有赶他们走，他说叫你们走路。那听说有一票数量不少的荷兰人就跟着周族到山上去，这样才可以解释啊。不然你现在去看周族，大概都人高马大，而且英国比绝化。所以荷兰人在我们这块土地留下的东西可多了。最近我是觉得蛮有趣的啦。来，这大概做先嘛。最底层是什么？最底层是原来是有一个族群叫西拉瑶族，他们自称他们是大原，大原就是现在的台湾。
那荷兰人后来占领把他们赶跑之后就盖了安平古堡吗？所以下面那个树下面是荷兰人盖的，它上面那个巴洛克建筑是谁盖的？日本人盖的。商品是日据时代的商品陈列室啊，边上还有瞭望台呢，那是国民政府好像1970多才盖的。对对啊，可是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一块土地上面，你在外一组，这些物件堆叠在一起，这大家都熟的，其实这故事就讲不了。上帝抓有一个人住伫只桥伊，上帝知无？地心讲啊，为什么叫安平？因为国姓爷因兜都叫安平镇啊，啊怀念故乡，就故事就是安。啊，这边曾经发生一次国际战争，知道吗？樟脑战争，我们跟英国打过仗哦，他就大炮来打，1868樟脑战争。所以这就台湾这块土地，其实有时你也认真去讲哦，故事真正讲不了。啊，整个阿伯欧石门国小，还个阿伯欧个欧德一大堆物件。经济作物哈，那木棉有个学名叫 Q 吧，那所以那翻成台语就是加吧，嘎巴，所以我们台南县市就是很多地方叫嘎巴，大概都是荷兰占据啊。那时候种很多木棉，叫嘎巴。几百岁了是吧？所以很多是以木棉花命名的部落，也有嘎巴国西了，这大概在哪？也不上面会讲啊，这个应该是全台湾最早的小吃啊，姜糖番茄。这种干嘛变吼，无啥好食，酸酸脆脆，你爱直接吃吼，其实气味无啥好。对，啊，待下等下就感觉歹食，我就想办法给你调。安怎调？我嘛想过呢，酱油，酱，它叫海山酱，反正这个现在是台南最道地的小吃。对对对，就很多每家都不一样，很好笑哦。这个，有传到高雄，台南有传到高，你在高雄小吃当然吃得到，嘉义北就没有。那后来这一套料理，日据时代引进那个酪梨，我们麻豆关田那边产酪梨嘛，他们温室养东西，切酪梨沾酱油，你很难想象，可是味道很特别。你可以吃看看，这也是一种小吃的花名，这是花名出来的小吃。更加紧，乌鱼啦，这知吼？其实这是足古早的乌鱼物件，荷兰人来这边做贸易嘛，那他是赚大钱的，只有一个就是抓梅花鹿，那一个就是克乌鱼税。所以那时候乌鱼的量，所以乌鱼这个东西哦，其实应该历史很久了。荷兰人都知道说，你要来吃抓鱼啊，你就先给我买水，我不一支鱼啊，你插出来准啊，你才当去抓乌鱼。哇，这个是黑金。现在还有野生的乌鱼吗？你们相信吗？不相信。你们相信吗？乌鱼是从韩国，它叫信鱼啊，就是每年跑的路径。跑的时间就是，几月几号到哪边？其实几千年来是固定的，大家都知道哪边，所以在韩国遐就掠一摊，来中国大陆遐阁掠一摊，咱台湾南边哦，新竹遐掠一摊，所以新竹的位置有没有？你想到台南从几只？这我靠压心啊！逛个野生就多两倍，对啊，我跟你讲真的，你可以想象没那么多了。其实大陆他们抓有时用流刺网，那个是大小通吃。现在这个也是我们台南一个很重要的，我们现在乌鱼是用养的，人工养很多哦。那我们利用一些温度跟饮食，让它全部变母的。所以现在最难吃到的料理是什么？你们知道吗？乌鱼标就是你要吃到公的，因为公的要野生的。大家知道就好。乌鱼，这全身可以用，它叫乌鱼汤，我网站叫乌鱼汤，为什么叫可？最重要的。对了对了，不过这个台南其实是重要产地哦，
所以我们台南如果要，我建议大家买那个人工养殖的，因为现在都有控管，有验有没有抗生素，有没有干嘛，而且它是现抓现摘，能产干嘛，不会有污染。你现在那个海里的黑有时种冰果味，你也放伫冰库，啊，佮一种巴西，你知无？我们是11月开始晒乌的，11月大概是上旬，我印象中是巴西进口的，那11月下旬是开始那个台湾养的，那12月冬至那时候才是亚型，分得出来吗？我跟几个搭档，我就确定它是野生，我切给他吃，分不出来，骗人，分不出来。这灾难哦，这也无啥，这就是咱台南的特有的。我要讲的不是讲这路好吃，这中文是好吃，伊好吃的对，你感觉这是冰箱，对对对，冰箱锅中有面啊，这间是网路面，你进去哦，可能我摆热天可能一点钟走袂去，有啥摆一点钟你敢知？头家讲不是好吃，也不是便宜。我觉得它特色是什么？就是讲，伊有三种山药，伊是艾文、阿哥、金鹤、阿哥，迄个，三种山药都盛产的时候，它才开始卖丢席，就是时间到了盛产的。因为有时候它如果太早收，有时候是靠，用一些荷尔蒙去吹的，这无奇怪。然后你点的，它才一颗一颗削。你去台北吃芒果冰不一样，伊拢切好哦。你若食山药，你就知，你甲切落放伫遐，差不多5分钟就好了。就氧化就变质了，所以它为什么要排一个小时？我这个其实就是职人精神。所以我们那时候说啊，那个你不能啰啰的，那那就是职人精神，不是吗？很坚持啊，几万美利都值100多块，时间到炸袂酸呀。啊！你点再一粒一粒切，啊，时间到我就无卖，啊，上次无选伊就卖草莓冰，嘛是冰鬼，我过两天唔爱食鬼。我很崇拜王浩一，可是因为这件事我不太喜欢他，跟他批了，他本来不多，但其实在网络媒体像王老师那个或网粉丝非常多，我不是批评他，他也是觉得好的东西应该给分享给观光客或者海呀。而且要吃要混，你你刚才，我已经2、3年没去吃了。我家己先喝。就山药不能改小，就好吃了。山药很小，你别加那小，千万不要切的冰在冰箱，真的会变质，破坏这个上天的给你的礼物。来，我北京不奇怪吗？哦。那叫香肠烧咯，是要让大家看迄个豆仔汤啊，你知影烧？即咱台湾带来有，迄是荷兰的，迄是荷兰人带来留下来。其实晋江阁有啊，啊晋江两种所在食的，就是香肠烧的豆仔汤。其实卖嘛无足济，迄味其实真特别呢。啊，搁一间，一间大家可能会记得，我看可能伊搁冻无几冬啊。有一个叫碰虾饼、碰虾菇啦，这个好像连横的台湾通史有记录到，这个是真的真事哦。在海波寮，就是安南十六有一个海波寮，他过早起来吃，就是喝牙郎哦，造桥铺路了、啊。他就喜欢喝牙郎爱吃甜，他就请人家设计一款那个点心，爱在做给他这个爱叫碰霞，就叫碰霞菇，他是用糯米皮，去包那个荷兰豆的馅，其他怎么包呢？啊，一间阁柴烧的哦，嘿，伊伫迄个，嘿，伫迄个连德堂煎饼边啊哩，嘿，改伫做呢，啊，伊做有时会摕去迄个阿伯寮菜市啊卖，所以你伫阿伯寮第一间有看伫你卖，迄是因兜的，因为我定定去甲卖，即个我本身足古锥的，我感觉因囡仔无要接，所以即种物件可能几顿啊就到处去。为了一个人，然后设计一种饼，而且能把当个爹呢，做成宝。
哎，这个好食，用茶去烧的。这要开啊嘛吼，这嘛荷兰带来的哦。来，我把这讲了就好了，我可以讲到日本时代的婚姻。这二十一单吼，其实是咱台湾整个政治文化教育架构定型的。就在这二十一年，虽然他们整个统治阶层并不是很稳定啊，可是他们有几个军师基本上是同一个人，就是陈永华。他就很有系统的把中国文化四五千年一套一套移植到台湾，那影响到我们现代。包括盖孔庙，包括晒盐、炼瓦、开田、屯垦，大概都是他做的。啊，这二十一档其实会当写足侪故事啊。有个顺口溜，恁应该捌听过吼。第一成功，无成功，三十九岁就翘伊。伫安平古堡翘，应该是叫人后生气死的。爱的后生叫电竞，无啥正经，啊，喝酒、写诗，阿妈马上在高位的挑一眼，他应该政经目前考据郑成功死因不知道，不过郑经感觉是大肠癌死掉了。哎，你好些，郑经死了第二天，两个兄弟在底下争王位，这个弟弟郑克爽就把哥哥郑克章干掉，所以郑克爽没啥送。这真的都是真实的故事哦，哎呀，那安平古堡大家知道了哦，那。其实郑成功在台湾，我算一算大概14个月而已，所以我想他大概没有时间离开台南市了。讲过去什么北部，那是无可能，以前那种原住民是绝对叫台语啊。可是我们现在包括从北到南，只要很多好的东西，都会说是郑成功弄的，他命的，表示这个人真的是。不容易让人家喜欢，让人家崇拜，而且他死得早。你要出名，就要死了早，你才出，你才出名。三十九岁，拢比咱较少咧。啊，所以我们现在说蚵仔煎，大家嘛知讲是地成功发明的嘛，吼、哦。讲迄阿兵哥住伫安平遐无物件食，啊，都安平遐做些蚵仔，啊，用迄番薯粉烤烤的，都蚵仔煎就出来。还是蚵仔煎伫中国大陆，遐毋知几千年历史啊。哎，阿三板姨，这个倒比较有趣的哦。郑成功泉州人讲台语嘛，哎，就安平那边的老百姓就把这个鱼，他觉得好吃，献给他。啊，郑成功可能觉得还不错，就问了一句三板姨，什么鱼啊？下面人就是误解说可能是什么，可能是大老板要把它命名是。这个鱼，三米鱼的是三百鱼吧？我觉得还蛮有趣的，虽然我觉得大概不是真的。哎呀，啊，台南人有意思啦。虽然你来台湾，你来台南的时间无长，可是你做足侪代志，啊，我甲你感恩。所以你中初到过鹿耳门港，那沿德庆溪上来，哦，郑成功第一天晚上就住在那个阿波寮呀，你知影吗？阿波寮台湾迄条，头前一条溪啊叫德清溪嘛，以前是做者阿，所以啊叫阿波寮。啊好啊，这条路改名，改过来讲名，先叫啥物路？成功路。嘿，啊成功路行到底就是火车站嘛。火车站头前有一个铜像哦，做特别的哦，甲台湾台南有尔，全姓拢是孙中山跟蒋中正，红白郑成功。那后面的大学更奇怪啦，后面的大学本来是台南工学院，后来要改名，本来是改那个延平大学，其实延平就是郑成功的，后来就改郑成功大学，后来修等嘛，成功大学吼、哦、啊，隔壁搁一个文豪吼，南边中，南边中一条歌你知吼，最后两句，无望成功，无望郑成功，对啊。我们那个南一中的校歌是这样，吴望神功是谁？就沈光文了、啊。那时候是算台湾的孔子。对，讲到圣王，来，佮讲一个故事。沙涛公有一个卖菜粽的嘛，这大家应该拢知哦，这是网络名店，五点开始卖，啊，佮卖一项尔，啊，佮卖米寿汤。你若靠外去，绝对是吃无。
啊，为什么叫沙涛公？沙涛公是拜商太初，你知无？啊，你看那个年代写几年，知道吗？1683年。我怕对个无记。沙涛公头前是西门洞，啊，中初政客张被政客爽干掉之后，听说是把以前那个开元寺前面是那个甘珠田，其实甘珠田是面海的，所以他就把那个政客张的尸体就丢到台湾里，就飘到沙涛宫，所以沙涛宫那个三太柱席，沙涛太子其实是政客张，哎，啊，这个其实有考据的哦，哎，啊，考据最多是那个陈氏宗祠那个老师。写傀儡画，那个叫啥？陈耀昌，你得当对了，因为你有写一个傀儡画嘛。最近你拍连续剧，还佫写一个《福尔摩沙三组曲》，真正有够精彩。啊，他有去考据哦，这个是真的故事。所以你去遐吃菜，讲其实原来这个是，嘿，那年代真的是呢，根本遐拄啊好。啊，三太子本来就是少年囡啊，嘿啊。来公公啊，孔庙大家知道了哦。这个欧歌是孔庙祭孔的，我们春秋二季嘛。我们春秋二季是春天是春分，啊，秋天是秋分，其实秋分就是九二八，大概都是九二八前后两天。本来是这个月20号，因为这只病毒，所以连着可能几百天来关呢。唔捌当过哦，第一遍，所以这是记录。啊，咱的记录佫一种，全台湾大家城市拢有孔庙，啊，春秋二季有俩。啊，咱有做特别的什么几下午的搞不清楚。可是我们台南最特别就是保持古礼，我们用真的太老牛猪羊，真正底下诋毁哦。伊大部分拢到6:40结束，我拢故意差不多6:50来，全部人拢散去啊！我着翕出这三只物件，真正伫遐见血。我讲你怎么敢拔智慧毛啊？他真的在滴血啊！哎呀，啊，这是我们台南的传统。你说这样残不残忍？可是它就是一种古老的，就让人家看到血，原来。真正的祭典是这样，既然讲古巴东西，你无看到台古巴呢啊，嘛是古巴用台呀，你是眼不见而净而已啊。可是这让你体会说，原来这个是怎么神奇？为什么这么贵重的东西，我们用活的、现在的东西来祭拜我们最伟大的一个老师，祭孔，那就拔毛。我是觉得拔毛有点恶心，哎，真正会扯的你看，哎，这活动你比较低。我拍了很多血淋淋的。不是有六百个人。没呢，我干嘛要被抽？所以以前的古瓦吼是上高级的。啊，古瓦除了是祭祀最高级，而且是全牛、全，一般全猪全都是拜最大的，拜天公，拜祖先就一代啊。我们的牛只拿来两个，一个就是拜最伟大的神，一个就拿来耕种。牛在整个中国文化的状态，就是一个你的好朋友，农业社会最好的伙伴。所以扣掉回教那边，其实全中国是不吃牛的。所以你讲台湾吃牛的历史的老古，绝对是日本时代。我觉得台湾这种好吃的，一碗一百块。然后刚才有讲过1895年，其实就是那个杜小月成立那一家，其实1895年日本人过来，那日本人不一样哦，他是花了25年的时间，那把欧洲那2000年的文化全盘西化，所以1895年过来，其实日本是把整个西方的文明带过来。那台湾从1895从一个很传统的农业社会，不到10年就进化成一个工商业的重点企业。那时候大概到1820年，但一成古瓦吼，无滴内产啊，有田牛机啦。啊，所以那时候牛跟人的感情就
蛋。那日本有1000年的时间不吃牛跟猪哦。日本是因为明治维新，他们被美国人打得鼻青脸肿，那后来发现美国人大概得人高马大，都讲你看你吃什么好米啊，或你吃牛肉，你牛呢啃面包，所以明治天皇带队哦。听说第一个吃牛肉的是明治天皇，就是身体力行，所以后来日本才开始吃牛。可日本吃牛吃那么多，疼到1920年代，那时候可能台湾的风向也变了，才开始吃牛肉汤。所以牛肉汤在台湾的历史，我想不会超过顶多100年了。所以它怎么会是什么道地台湾小吃？他们还有些东西别讲，啊牛肉面更扯，牛肉面大家知道哦，台北小吃。现在当个过熟下都开始，1948年吃的老兵发饼的尔，这七十多年怎么会变成台北小吃呢？所以我觉得台湾有时候就是，唔知，啊，这好食嘛吼，生就好食，哎，啊，爱去食这红曲的啦，无几间啊，红曲牛肉羹，这不用讲啊，这大条大条都嘛有，啊，生就好食，哎，滴滴滴，滴也是宝呢，你敢知影中国大陆？去年经济慢慢放弃，先啊放弃你敢知？一只猪，两只病毒啦，一只叫非洲猪瘟。对啊，他们物价指数听说有70%的上涨，都是因为没有猪可以卖。现在大陆的猪死光光呢，还好美国愿意卖给他们，不然他们就死了。真的啊？那猪是我们中国文化最基本的文化，我们那个家庭的家。成家立业，你看那个家，上面是个茅草屋嘛，下面那个屯，以前的家是高脚屋，下面养猪，上面住人，才像家。所以猪很重要，不要看，所以台湾其实你不要看民进党，民进党这次把非洲猪瘟挡下，哎，这不简单呢。你台湾招猪杀一大堆，遐一只一百个掉了，呀，所以。大陆刚好被前年被非洲猪瘟搞死，搞经济而已啊。这一次被武汉病毒是搞得一堆的，我们就等晚上那个昨天回来那370几个多页，如果真的没有，那可能大陆没有收好。如果这三百七十几个从就昨天不是两台飞机回来，如果淹到有，那大陆都是骗。今年个案就只刚十几页呢。好可怜，13亿的人呢，哎呀，这啦，哎呀，那香港说的我觉得很有趣啦，其实对人到帮吼，大家拢这种叫乌白切，啊，家己较特别，家己叫卤熟肉，啊，台湾较特别，卤熟肉我还可以感觉那个氛围啦，肉诶，是吧？香肠熟肉，那很多也没有香肠。我一直很好奇这个名词是，这一点是人发明的呀。我唔知呢，诶，乌白切乌白切，阿白阿白生，赞。那咧乌白切无滴标，基本上没有在标价钱，标的就不是台南的，表示你不信任我。已经太夸张了，以台南人，其实台南小吃王国，出名隔壁拢袂相共。你啊，袂招亲，还是袂较贵，人你就去用拼。那个就是信用，其实那是一个很恒定的文化，其实是一个文化，不标价钱来卖卖，这是违反资本主义的。我杀快一点，这鹅阿边讲。那鹅啊吼，较特别的。大概3年前，我们台湾去做那个台湾的海峡牡蛎的，发现拍摄哦，伊毋是国外的，全世界进这种较细只牡蛎拢是台湾的精造出来的。所以现在台湾用的鹅啊，煎的鹅啊是台湾的特有种，叫葡萄牙牡蛎。哦，这边讲嘛，哦，啊，这好吃啊。而且保鲜期2点钟，大家知影吼？哎呀，2点钟，所以你鱼肠一定爱看现海哦。
我现在吃鱼肠，他如果他是不杀鱼，我不吃。好，我都很早就去。啊，其实嘛，拢头尾开店，一点钟就卖掉。哎，其实是五四三，是内脏，无所不在。哦，我吃过，最好是安全去用那个豆豉去做的豆豉鱼肠。啊，我听说老一辈还有做那个，就是弄一些盐跟糖，把这个用果菜汁打成那个鱼干酱，听说比鹅肝酱还好吃。以前那个有个秀婆阿妈，哎，五柳枝那个，哎，他最近身体不太好，一做些奇奇怪怪的物件。以前我读书嘛，这，然后更奇怪的是讲，其实沙白鱼做些嘛，啊，其实咱伫市区吼，食无这种物件，可是你去七股帮忙，就有这个鱼领。咱台南市纯旧市区的鱼领拢无穿的，拢直接去空空大骨头，啊，伊领拢切开，啊，这切开嘛是现切哦，伊个盐加洗者，然后大概烘干一天吧，叫鱼领。阿哥一夜干，其实那个这样用盐让它进化一天是那个熟成的过程，其实味道更香。哎，阿重要伊不是吃新鲜鱼，就是爱去煎。我吃过上好吃的是煎里面，号称鱼类里面的沙拉。一条十五块尔呢，你要去吃看卖，还可以当撑起啊。迄就是饲久的人上瘾哦，看伊有饲，无想要甲伊用。爱装卡的人感觉迄有饲过来当食，佮佮了。哎，它其实有吃，所以你要吐吃要小心。你敢要吃过？这种嘛快绝种，这三百年一个所在，一只一点尔。对。哎，就它的胃、素呐，一只一点，哦，去做好吃哦。迄就是咱有时食乌鱼羹，乌鱼羹佮足济个啦，迄个大菜市佮过来几个乌鱼。这是三百一斤，我就给家用嘛。它的胃是不是？胃素呢？胃啦，胃，我们那个消化的胃。我如果多讲十分钟可以吗？可以。会被赶。哦，好好。那个音乐那个。好，我讲快一点，讲青菜两边，这边够吗？哦。托特当然很多传说的啊，反正就是施琅是当提督嘛，啊，听讲伊做爱食这个物件，啊，提督的台语讲像托特有这么相共，所以人就讲三百二十，但是讲叫伊安尼叫这种名啊托特，啊这种现在是两个其实都混在一起啊，有时候你吃那个姜丸，啊其实这两个人郑成功跟施琅大家知道吗？死对头，所以古时候这两个姓是不可以。到现在，有的老人家还是这样。啊，所以你有先吃一个姜丸，你看看看，历史恩怨如何？一向很严重，不要太严肃了，放轻松一点，吃吃喝喝，快快乐乐活在当下。啊，菜长，大家知吼？菜长是用月桃叶包的，还有月桃叶编织。啊，竹蝦足貴，竹蝦是咱古早上基本的包裝的一个工具，所以咱煎米糕啊、蝦卷拢是用竹蝦去包的。所以以前三流人因种竹蝦是甲竹蝦吼，慢去市区卖，啊，家己想要食怎么样怎，用月桃包。啊，也无鸡，也无肉，也无鸡卵，啊，包啥？包土豆、泡豆甲莲子。所以台南的月桃其实菜中。最基本是用月桃叶包的，那月桃叶吸引吸引，后来发现它含有一种那个成分，就是口味啊，健胃整肠，所以你吃菜肠较袂胀气，吃肉肠的。啊，吃肠啊嘛是爱配茶，爱配啥物茶？米寿汤足贵啊，配决明子茶。哦，沙道公那个决明子是一种野草，出皮给个一包，啊用来煮煮的。决明子啊，以前用中药其实就是野草，你看，拢用野生的物件，所以你想三古早是啥物人伫食善良，啊，这边好个啊，大家惊死，对啊，因为它很简单啊，其实花生是个高营养、高油脂、有纤维多，还有种子，像反正像那个什么八宝肉，就我们刚刚吃，像那
百年老店，一颗200块，我吃不下，就看到里面的成果就吓死了。告诉我姐阿贺，哦，阿哥姐的掌门 K 一百，这个很特别，它就是分布在破子溪以南，哎，八掌溪跟曾文溪，所以你在嘉义南部义竹布袋也蛮多的。啊，反正就是倒菜米，啊，做简单，南沙。倒菜本来古早时代绿豆家己煲，啊淋什么酱油，做好吃，一碗偌济，十五块。对啊，现在你去六甲新一街倒菜面，现在市区有稍微进来，它、啊、现在就变成凉面了，营养啊，对啊，含纤维、维他命丰富，啊这个又凉面又营养，很出名，真的惊死啊！你想清楚。所以倒菜米嘛是平民变一个普及美食。来来来，这个一定要讲完了，这知吼？我唔知，看起来足水个。其实古早时代唔是这样，古早叫做蒙阿波。以前从大南门，跟香港整个都是混木区，所以现在的南大附小男女大概都是吧。像附小旁边还有一个一中。然后中州的整理操场就很挖出几万具啊，啊，这个一直延伸到水交社，延伸到目前大家争议比较大的，哎，啊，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文化东西南边？你看我刚刚就提过了，台湾的文化东西南边，安平嘛在南边，安平的汤匙在也在南，你当想过，为什么文化无放在北边？为什么叫军事用地？因为从2000年来，中国的外患都是北方来的，所以盖万里长城在哪边？所以你看，郑经当时候把十四大街改的时候，东西南北都分嘛，北部叫什么？正北王，那个很阳刚哦，所以正北王后来全部是军事基地。哇、哦啊，东安皇爱狂改的是罗河，西定方，哦，岭南皇啊，对象安庄。你北部上安装的是南边，宁南啊、哦。你别感觉吗？北部无啥文化铺呢，拢伫南边，啊，就是安尼。啊，其实文化啊，听，每个年代都爱听啦。最搞笑，下底全部嘛无啊。嘿，啊，这嘛是大人啊，佫袂足贵个呢。嘿，啊，南山怎么做，其实可以讨论。嘿，因为争议很大，最近吵得很凶。我觉得很多事情都可以，土地本来就是给人家住的，那、啊、怎么住？哎，可以讨论，哎，绝对不是一刀二断的，哎哎，我觉得啦，哎，就不要当像柯P，柯P后来那时候就比较强势嘛，他的古迹暗皮爱用意，所以就变讲我们文化工作者叫文化恐怖分子，你知无？就到高碑一个老书，洪志文就写了一本书，很好玩嘛，叫《文化恐怖分子》，大家可以去买来看。那洪老师现在当那个铁道台北铁道局的筹备处处长，就有弄嘛。我们可以提供一些意见，不过一个城市其实是很多人要用的，哎、啊，到底要怎么弄，我也不知道。啊，那个地方如果不整理，你也进不去。我去年去一次就中奖，就中邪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从来没有收过金。我学西方医学，我竟然去收金，收了好几次。我是跟你讲真的啊，那一天回来，隔天我看病，我突然讲不出话耶。那我检查，我喉咙没有问题。可以。嗯，拜拜，修三遍就好。还是要尊重古人啊，因为那也是一种尊重。哦、我去，我觉得我也没有不尊重，可是那个地方就自己跨来跨去，弄顶那个出逃店在那照啊。你去南山，其实它是很多坟墓堆叠在一起，有时候你踩到它，说真的，你蛮真。来，这个故事就丢了。我现在一直在怀疑是不是真的。哎，明朝最后一个皇帝是明宁靖王，哦，他进了大帝，曾经请他来的。他其实来一段的大天后宫，可是郑经没有给他钱，他给他一些地，在目前那个湖内那边，叫他去种田。地口，他其实就现在湖内那个区块。
那后来 那时候就是清军在可能在澎湖那边打败郑军，那时候那个林立雄就觉得他大势已去了，所以他先做了三件事，一次就把那五个妃子招来，就叫他们冲凉。啊，我准备洗啊，我的一排第一个进大厅，我讲呀，一排在吊着火，啊吊着火，刚用的，刚待的微妙，对。他逮掉之后，他又走路回到那个竹户，就在湖内那边，那把他全部，因为他当时还是有契约的，他把那个本来他都是佃农嘛，他们就把那个当着他的面把那些，这个是真的是有那个台湾通史都有，先把契约撕了，就把这些土地送给，那后来明治王就又回来自杀，自杀完他就跟湖内说我要埋在那里。他那时候的习俗就是超墓了，所以湖内人就知道说，你安待你湖内哦，清掉过一点改地不蛮好的。后来发现是真的，后来郑成功的墓被挖了，郑经的墓也挖，陈永华埋在柳营的墓也被挖了。所以他们那时候怎么办？就是盖了一百多个，这个是真的事实哦，一百多个，那每个都做得很像。那明天就往忌日生日就去拜。因为明帝王当时他是皇家贵族，他有带一些厨师过来，然后那些厨师后来也是在湖内做。啊，那时候明帝王听讲做爱讲邱明家就九层高歌香格伦，啊，所以后来特别是海波遐个人，伊人规个土地献乎你，你做一个饼去甲降温，迄嘛小代志。啊，伊要拜一百多个墓需要，而且每个都要弄得很。很像，所以规阵拢开始做这种物件。啊，到尾啊，忙啊忙啊，清出一个，啊，这个恶的嘛假，啊，所以真的绝对嘛唔知。可是这个习俗吼，海波其实我上个月为了这个，我还跑了几次去找他们当地几个耆老做田野调查，我花了很多时间。啊，后来他跟我讲说，故事真的是这样。那后来，但你也去海波，海波迄个名，你知影什么意思无？规个拢海，唔是鱼纹啊，所以遐个饲鱼啊，搁饲鸭。那边也没有小麦，也没有米，怎么会变成规整拢这龟啊呢？那后来我就无聊回来，就开始问，其实台南市区在五分钟，就坐九层高墙的绿岗门，大概在海波，水仙宫那个韩式油饭，一些海波。啊，我昨天去青年市场，一百年的海波，党菜席啊海波，全部都海波。啊，这个很传奇呢，四百年还留着。那后来我们安定有一个龟鸭胗，哎，那个是去高雄学的。啊，东港有香格伦，对不起，东港那也是这边去的。哎，这个阿伯，大家有空可以去坐，在那个湖内。去信义路143，现在进几条巷那个做嘿，啊，高鼎贵是做高岗，高鼎贵其实就是在那边，啊，在那边就是碗粿啊，其实就是碗粿甲揢落，我知影个罗文清，哎，伊要做高鼎，其实是爱用做些时间，你知影？好，看一下，嗯，其实大家传统菜式啊拢有啦，来，即我讲了就好了。这个也很恐怖的，我觉得很可怕的阴谋，四百年的大阴谋。最后一个明朝皇帝叫崇祯，他在1644年3月19日上吊自杀，明朝结束。那台湾从有记录在300多年就有一个祭典叫九珠十六仰，哎，这很奇怪，到这底啊，十只羊都不知道要冲啊。而且是3月19日拜哦，啊3月19日拜上叫太阳公，太阳是米，啊后来大家才知道是发生什么事吗？九珠拯救朱姓王朝，因为朱元璋开立的，他从朱元璋到这个十六个皇帝，阳是不是米？那更妙的是。后来太阳是自然星云，所以全中国大陆在报，发现说它的忌日不是3月19日，是农历2月1日。
那敢篡改。然后更妙的，三年前我也是在旧来话，我就把九只猪跟十六只羊摆出什么字啊？明，然后上面又点一个用红色的色料，猪，猪，现在是台南市的无形文化财，这够熟悉，真的。好，阿哥，我跟你讲讲啊，清明祭祖拜祖先嘛，哦啊，春卷成分很多，大家一定有拜上红地豆，啊，红地豆拜上红地，清明祭祖，啊，你拜弄皇帝豆干嘛？祭祖啊，啊，你会去清朝的吗？是，我袂甲你骗，你去当菜市啊，实在咱传统的弯刀，弯刀就是啥？红地豆，皇帝豆是豆类里面最大颗的，我再讲一个好了。别听啊，别听啊，别听啊！啊，当节咱台南个食一种物件，叫菜粿、菜包。啊，其实，甲咱台南人去食尔嘞，别个无嘞，家己无。啊，咱去食鱼啊嘛，鱼啊是圆的。啊，菜粿就奇怪哦，伊是半月形。月。跟明呢？又是明。所以冬至祭祖也是明。哇，这个没时间讲，给大家看一下好了。这个也是四地文化财。大饼，这是传统的大饼，哦，而且是东台南的一个小吃，应该大家在吃过哦。米粿、煎粿、肉粿，其实这个谁发明的，怎么演进都有，这个大家可以写一本书。现在很多传统市场都有。哦啊，泡饼，泡饼啊，北部叫土饼，伊无人去做过来，甲台湾去做，台南去做过来，伊内底有乌糖，啊加麻油加糖。月子饼是台南人在做月子。哇，啊，这个龙眼看一下好了。啊，锅烧意面是演化是锅烧乌龙。哇，这个哦啊，意面有素的。啊，我们的鳝鱼是因为台湾看到日本人吃鳗鱼，很想学，可是鳗鱼量又很多，都给日本买走，所以就抓鳝鱼来弄。啊，鳝鱼较腥，所以就用那个五柳汁那种重料理来料理。哦，啊，这知了，这种无奇怪，啊，奇怪就是讲，伊是远洋渔业才抓得到的。所以如果没有日据时代的工业化、大型渔船跟冷冻设备，你就吃不到这个。所以柳树我就过。哦啊，虾仁都有，这嘛是深海虾。哦啊，这知啦吼，这拢同一间了。这告诉一个穿四五间。啊，鱼翅、鱼脚、鱼卷唇。然后我现在在那个草鸡，大家可以扫一下了。我在草鸡有一个那个摄影展到六月六号。大家有空可以去看一下啊！你扫进去有我全部照片的资料。最后一张，那这一家七十多年，十年前30块，现在还是30块。对，这是我们家小孩。啊，其实文化就是这样。我现在带我的小孩吃，他就吃。哎呀，不大，我要讨给讲个就喜欢，我先规礼拜吃一遍。多年。我觉得他们就过生活，这过程会着，啊天气好就出来卖，啊天气歹就单纯休困，啊赚偌济算偌济，过生活，嘿，记得过生活，不要讨生活，OK， 谢谢。啊，感谢咱徐医师，和咱这里那精彩这个历史的密码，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留时间，大家用那个QR code 扫描啊，那个过几个礼拜之后，各位上 YouTube 也可以看得到我们徐医师。那我借着大家的掌声，再次谢谢我们的大冠军啊，大冠军。啊，后一届是咱四月第二礼拜哈，四月七号。咱要邀请叶明吉，国宝的咱个煎粮大师，要甲大家讲着传统的煎粮，啊，甲高鸡头，请大家同款，迄个同个时间、同个地点来到咱个南师徒，祝大家啊，今日是观音不做的
先去吼啊，咱请咱的理事长代表咱凤凰种子协会，上咱的徐思春，台湾荷兰时期的大园长官施政，我都举了耶。好，谢谢大家。那既然离开的时候，请把座位恢复。